昨天分好了还要偷吃我的，今天加点调料看你还偷不偷吃。姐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吃饭了。来了来了。今天给你做你最爱吃的饭，这都分好了啊，搁这搁的，你别偷吃我的。好。不偷吃那是不可能的。我的已经吃完了，你吃的太慢，我必须得帮帮你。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如一碗螺丝汤。螺丝粉今天下单拍一发五，再送十包，到手九包，赶紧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他一直看着，我也不好下手呀。机会来了。嘴真大，一口就吞了，也不拍椰子。最后一个归我了。你一分，你俩，我留俩，你一个。我留一个，给你俩，我留俩，搁这个留。螺丝粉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，现在下单拍一发五，再送四包，到手九包。啊，什么毛病，分好了还吃我的。吃不够是吧？看我怎么收拾你。
给这我哥一吃。邓老师，你在等啥去？这么香的鸡腿，我可等不了。必须要盖上，不然一会儿没饭吃。给，你今天吃螺蛳粉。哎，咋口上呢？这个等会儿吃，咱先把饭吃完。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如一碗螺蛳汤。螺蛳粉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拍一发五，再送四包，到手九包，简直不要太便宜了。你吃完了？吃完我们再吃。太吃肉了，你等会儿吃完吗？吃完，你等会儿。Thank you.